我们知道，任何一种空间飞行器都离不开结构，而空间站也不例外。事实上，它本身的构造是极其复杂的，特别是由于要求它长期在太空工作，承载宇航员甚至一般游客的较长时间的居住，因此它的设计考虑的因素与一般的飞行器甚至飞船都有很大的不同。那么，具体都有什么不同呢？下面简单介绍下。一、空间站的结构要有足够的强度和刚度。事实上，对空间站的结构要求是极其苛刻的。首先，它要有足够的强度和刚度，这主要由它经受的环境条件所决定的。我们看看空间站从发射到上天工作的环境就明白了。不少人从电视上看到过空间站的发射实况转播。当火箭点火工作的刹那，成吨的燃料喷着长长的火舌，伴随着震耳欲聋那轰鸣声从发动机的喷管倾泻而出。强大的冲击和震动立刻作用到空间站结构上。在火箭奔向太空的过程中，由于火箭发动机一直工作，所以强烈的震动一直作用在空间站结构上。此外，由于火箭的高速飞行，空间站表面与周围大气产生强烈的摩擦，空间站的结构会被加热，我们称为气动加热，使空间站的表面甚至内部温度升高，可以达到几百摄氏度，这会降低结构的强度。为了保护空间站，在发射时，火箭的前端大都有整流罩，把空间站罩起来，到高空再抛掉。而空间站进入空间后，要经过日照区和阴影区，空间的环境温度在100度至零下100度的范围内变化，而空间站结构在这样复杂恶劣的条件下工作，不但要保证足够的强度，不能因为剧烈的震动冲击产生破坏，而且还要保证足够的刚度，也就是不能产生大的或者不能恢复的变形。尤其像国际空间站的这种结构形式，采用很长的横架，刚度问题很重要，容易产生变形，而这种变形会带来很多问题，除了影响正常工作外，它还影响到对空间站的控制，使它不能按预想的状态飞行。因此，空间站在材料的选取和使用上是很讲究的，要求它的强度高，刚度好，但是又不能采用钢铁作为主要材料，因为这种材料的比重太大，必须选用一些轻金属材料，如铝合金、铝镁合金、钛合金的或者非金属材料。目前发展的低密度高强度的非金属复合材料得到了广泛的应用。由于空间站长期在太空飞行，在那种条件下，空间粒子、宇宙射线的辐射作用是很强的，它们的作用可以改变甚至破坏材料的性能，使一些非金属材料老化变质，所以要求材料本身能够抗辐射，而且能够有效的屏蔽辐射作用，以保护舱内宇航员的安全。另外，空间站还可能遇到微流星和空中碎片的撞击，要保证不被击穿，所以在材料的选取上是非常严格的。二、空间站的舱门有着特殊的要求。空间站的另一个结构特点是它的舱门有着特殊的要求。首先，宇航员进出的舱门要保证可靠的密封，而且能够快速拆装，这种门开关的次数比较多，属于一种活动舱门，但需要打开时应保证快速，而当需要关上时要保证可靠的密封，否则舱内气体泄露到外界真空，会直接威胁到宇航员的生命安全。在空间站的舱段上开有数个观察窗，这使宇航员在舱内能够看到天空、地球以及前后左右的外界情况。观察窗对于宇航员来说太重要了，在空中作业时需要对星空及地球进行观测，在交会对接中需要对前后左右进行观测，控制空间站的前后左右移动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